标题，从平淡推进到小高潮，直至最后让人细思极恐的大高潮。十部电影，周中看了一部西班牙悬疑惊悚电影《致命礼物》，绝对是水准之上的多的作品。近年来几部口碑爆炸的电影都是这种冷色调的风格，都是平淡的叙述着事情，慢慢推进小高潮，直至最后让人细思极恐的大高潮。整理了一下这种类型的十部电影，祝大家周末愉快。致命礼物，西班牙借一个恐怖片的外壳，将一个严肃主题的故事看到高潮，再想想片名，有种细思极恐的感觉，挺惊艳的。多年不见高中同学不请自到，与夫妻俩共进晚餐，丈夫感觉并不愉快，妻子倒是十分热情。宿敌加拿大、西班牙、法国 Adam 是一所大学的历史系副教授，和女朋友生活在一起，每天上班下班，过着平静的生活。直到一天，他在一部电影里发现了一个长得和他一模一样的演员，他利用互联网找到了该演员的资料，并联系上了他。和 Adam 长得一模一样的演员叫 Anthony， 有一个怀孕的妻子，两人约定在一个旅馆见面。 Anthony 却提出了一个奇怪的要求，求图美国这个世界上能把 B 级片拍成高端文艺片的人不多，我印象中美国警匪悬疑电影好久没有这样的力作了。休·杰克曼是一名木匠，一次意外中他的女儿安娜同小伙伴乔伊一起莫名失踪，向警方寻求帮助，锁定了一位名男子。不幸的是，由于证据不足，警方不得不在48小时之后释放了艾利克斯。对警方失望透顶的凯勒决定靠自己的力量寻找女儿的踪迹。设定和现实越相似越叫人后怕。机械基因国片名可以改叫机械表，导演成功掩藏了人际问题上恐怖谷带来的不安，刻画了一个太美丽的类人假象，又通过后续近乎残忍的转折来提醒每个被 AI 欺骗到的观众，人工智能体现出的人性一定要留有怀疑。杀戮美国1956，库布里克早年佳作。在监狱服刑的5年期间，乔尼科雷想出一条绝妙的抢劫计划，出狱后他集结一帮非法之徒，共同策划抢劫赛马场的200万美元巨资，并且做到无一人伤亡。然而智者千虑必有一失，乔尼天衣无缝的计划得以顺利实施，却被同伙乔治的老婆谢莉打乱。她得知丈夫的计划后，联合情夫沃尔向巨款伸出贪婪之手，狩猎丹麦瑞典拒绝10岁早熟女孩，却被诬陷被性侵。早熟女孩对卢卡斯尤为的亲近，如果你有个上幼儿园的孩子就会明白，大多数情况下通过诱导的方式，成人都能从孩子的口中得到他们想要得到的信息。所以关键问题是大人们想得到什么，而不是孩子说了什么。副作用，美国看前半部分会以为对美国社会心理病症状况滥用药物、医药公司与医生勾结欺骗患者等现象有所批评，结果迅速变成沉醉在紧张剪接节奏中类型片侦探悬疑，上中产阶级白男有娇妻帅儿住曼哈顿开宝马车的英国口音男医生，过着阴险毒辣幼稚愚蠢的女同性恋，消失的爱人。美国有什么理由能让人在并无亲缘关系作为支撑的情况下心安理得接受另一个人的支配和控制？电影当然给出了很黑的答案，性的刺激、钱的保障和孩子对时间和精力的消耗。分歧的导演值得五星，干净、冷峻、爽利、紧凑而又松弛有度，高潮一幕的配乐甚为精彩，视觉冲击力十足，迷一样的双眼。阿根廷、西班牙不得不说那个长镜头很牛逼，应该融合特技了吧，否则那么多群众演员没有剪切点的话很难做。这里是精子库，我们提供出借精子服务。桑多瓦接电话的时候，一次说这里是血库，第二次说这里是战术革新指挥部，第三次说这里是精子库。桑多瓦天天喝酒，桑多瓦觉得这是最坏的时代。桑多瓦觉得这样一个时代在法院里工作，除了喝酒，除了赞美新来的女上司是天使，还能做些什么呢？看不见的客人，西班牙，跟媳妇一起看的，看到一半的时候说了句最毒妇人心，指的那个情妇。后来看完，我媳妇特别藐视我，说了句男人都不是个好东西，后睡了。西班牙大概是大航海时代先富起来的国家，过着养尊处优的生活。